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10月25日心里的污秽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马可福音7章15节，从外面进去的不能污秽人，唯有从里面出来的乃能污秽人。移民前最喜欢去阳明山接近大自然，每一次到擎天岗青青草原踏青，那一望无际的碧绿草原迤逦起伏，就在蓝天白云的辉映下更显辽阔奔放。对于视力不好的现代人，还真是绿铜域最好的地方。只是这样清丽开阔的草原也有美中不足的地方，就是到处都有牛粪，走在其中还真要小心，恐怕踩到牛粪就一失足成千古恨了。人们对于粪便的态度都是觉得又脏又臭，避之唯恐不及。但也有人跟我说过，为什么要讨厌粪便呢？粪便不是我们吃进去的食物消化后留下的产物吗？为什么要觉得又脏又臭，嗤之以鼻呢？其实那就是你吃进去的东西的衍生物呀。是啊，主耶稣也曾告诉门徒，各样食物都是洁净的。这些食物从外面吃进肚腹，不能污秽人，因为不是入他的心，乃是入他的肚腹，最后落到茅厕里。但从人心里出来的欲念却是可怕的，反而会污秽人，因为从人心里会发出恶念、苟合、偷盗、凶杀、奸淫、贪婪、邪恶、诡诈、淫荡、嫉妒、谤毒、骄傲、狂妄等一切的恶，才真的是会污秽人。现今世界每天都有许多丑陋、邪恶、放荡、龌龊、淫乱与凶残的事发生，不都是从人心里的恶念所引发的恶行吗？就如主耶稣所说，从人心里出来的才会污秽人，并带给自己与别人无法想象的痛苦与伤害。你要保守你心，胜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。人的心怎么想，就会怎么做。我们一定要保守自己的心，胜过保守一切，不容恶念宰制我们，不然撒旦就会利用恶念这个破口来让我们远离神，远离良善、和平、正直与公义。千万不要以为心里的污秽隐藏在暗处，没人知道。其实神都知道，因为人所做的事，连一切隐藏的事，无论是善是恶，神都必审问。神的孩子啊，赶快依靠圣灵的大能，除去心里的污秽吧。切记
世间没有一个人可以逃过神的审判。